说一下，养狗要不要给它装空调啊？很多粉丝跟我说，我这个小狗啊，能不能吹空调的？我跟你这么说，其实这2年啊，温度越来越高了啊，其实可以装的。你像以前我跟你们说，我说产房里建议不要装空调，什么原因呢？因为如果说你的犬舍就你们一个人的情况下啊，你要出去的情况下，万一停电呢？夏天都是用电高峰期啊，特别有些我们养狗的，基本上都在农村里或者说山区里面，这种很多就是会出现一些停电啊什么的，这种类似这样的问题哈。所以说你们注意一下，一旦停电，你这个窗户全部封闭的，因为你开的空调嘛，搞不好比如你下午一出去，晚上回来全军覆没，真的啊。可以开空调，但是前提要有人，比如说你这犬舍里面有一个饲养员在这里啊，每1个小时看一次，这种的话就问题不大啊。然后小狗的话，建议你们就是刚到家以后啊，温度尽量调高一点，它一旦适应就没关系的。以前的话你说没事啊，以前哪有这么热的，是不是？现在1年比1年热，所以说你们自己要注意一下啊。空调可以开啊，但是一定要有人啊，你不要说人出事啊，是不是？还有一点啊，你们忽略了一点啊，很多人夏天啊会喜欢给狗浇水，这个我们以前也是啊。跟您说一下啊，夏天浇水的话一定要看什么情况。有些人是水泥地啊，下面放一个笼子，大中午的时候给那个地上浇湿，想给它降降温啊。其实你知不知道，水蒸气那是太蒸桑拿，你知不知道这个原理？你地面很烫的情况下，你水弄在上面啊，它温度越来越高，搞不好马上就中暑了啊。你像我们这种场地啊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我们中午的时候我们就有这种洒水的，它水是一直没热之前啊，一直保持这种湿的状态的啊，然后这种话就没问题的啊，水一直开着啊。但是如果说你突然感觉中午的时候吃了饭，你就想给它弄一下，搞不好你今天就中暑了，这个千万要注意的。还有水不要断啊，然后家里人要注意一下，很多每年会出现这种情况啊，比如自己没时间啊，狗的话放在家里让爸妈养啊，爸妈不知道去田里干活了，一绑在那里，这个要注意啊，每年这种情况是特别多的，所以说你们要跟父母交代一下，天气热的时候啊，一定要给它关室内或者有水啊，不要一绑在那里啊，自己都忘记了啊，回去一看狗没了，这些都是非常常见的一些常识啊，这是必须要看的，不是开玩笑的。告诉你们一个降温的一个方法。你们弄点那个大一点的那个矿泉水瓶啊，那个10毫升还是多少毫升的那种20毫升那种瓶的哈，放在冰柜里面给它冰好。到中午的时候啊，每个笼子啊放一个那个矿泉水瓶里面啊，冰块啊，要1-2个小时差不多就能化完了。那个时候刚刚好，就最热的时候啊，那个我感觉还是效果非常好的。或者你们生小狗啊、小狗热啊，都是我感觉还是蛮有用的啊。你按照这个可以降暑啊。好，最后呢没点关注啊，喜欢养狗的可以关注主播，有养狗不懂的大家都可以交流一下啊。好，再见啊。